大学生媳妇儿，快来快来！今天我们吃牛排，这是我们天然的大冰箱，这是冰箱的盖子，帮我抬一下。吃牛排。这牛排都冻成一块了，把它撬开，开始做牛排。冬天就得吃牛皮啊！拽，你这给我，我还得切。谢老公。你看，一刀切开了。棒。放锅里吧。放了得了。大学生媳妇放咸盐。冷水下锅，放一把咸盐，盖上锅大概普通锅2个小时可以了。好，牛排熟了。看这牛排，看老板老公。那个媳妇快拿进去。来吧，大学生媳妇。谢谢老公。快吃，小孩子快吃。我蘸点蘸料。牛排蘸上这个蔬菜蘸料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篝火在燃烧，草儿也舞动，这里有天地的情缘。来吧来吧，跟我一起去看那大幕，把一切烦恼一盘切着吃。大学生媳妇吃的就是优雅，那不挺好？那我也优雅点儿。那个你学不会，还是你姐吃牛排优雅。吃谁不会呀？草原牛排蘸草原韭菜花，味道翻倍呀！好吃。吃牛排必须喝它的汤，黄标牛排的汤里面撒上小花葱、香菜，这味道肯定上高速啊，没有刹车。这牛排的汤都黄的。这汤才鲜美呀！肉汤里边泡上肉，又是个美味呀！那不挺好？真好吃。来吧，小姨子，你也来一碗汤，必须喝呀，这个汤。吃饱了，老公。一口肉，一口汤。